有 get 到，有 get 到。没关系啊，你送红包就好了，让懂的人去研究。深海中那点光，昏暗的油画，他以为抓得住名为爱的盼望，人心扑朔挥洒，幽兰如梦，怎么才都看透故事的结果？为何绚烂悄然扑空？为何爱我却与我牢笼？为何等待徒劳无功？为何求人却越想宽恕？越珍贵越浪费，致命的伤诞生于情理，越追问越无解。不过是咒语，都在笼中。出口就在身后，只需要回头。为什么人们却亲手上一把锁？不干不得不休，求人自救。为爱为爱为爱，都只是为我。为何绚烂悄然扑空？为何爱我却与我牢笼？为何等待都徒劳无功？为何求人却越想宽恕？为什么越珍贵越浪费？致命的伤诞生于情理，越追问越无解。答案写在了中，只为困住爱我却把我藏锁，为何港湾会变作迷宫？为何这种人失去面孔？为什么越珍贵越浪费？致命的伤更深于情理，越追问越无解。能有的爱不过是咒语。爱不爱我？谁？